县长，你刚才这个活动哈、哦、也蛮有特点的。啊，伊这个活动哦，如何免费活动入场啊？我有一个哦招待的，招待免费的啦。凡女性不着上衣、贴胸贴入场，就可以免费换手环啊！啊，伫个宣传期间哦，不定期的举办这个活动，皆有机会获得免费入场的资格啦。那穿比基尼都会当摸彩，有机会拿到200,000的奖金啦。啊，你若卖穿上衣啊，贴胸贴，就会使免费入场啦。啊，伊那无特别讲查甫的，若穿丁字裤，嘛会使免费入场。你他会当放纵厂商讲反女性不着上衣贴胸贴，就会当免费入场，这对女性来讲是一个歧视呢。欧北来，你嘛伤寒。我们是不是跟他们协办？对，提供他们一些简单的协助。简单的协助哈。对。那我，咱敢有在收钱，还是咱摕钱还开？目前都没有。都没有。对。咱是还挂名尔吗？这个是厂商自己来嘉义县办的一个商业的活动。商业的活动，你嘛是爱了解较清楚的啊。你要了解说要红挂名是不是适合啊？你有了解无？跟议员报告，这个活动大概我们初步有跟他了解过了。那这个是我们嘉义县的算返乡青年的一个创业团队，那愿意到嘉义县来办理一个大型的音乐活动。所以你蛮欢迎的啦，哈。对。好，好。那个县长，你刚才这个活动哈、哦，也蛮有特点的。啊，伊这个活动哦，如何免费活动入场啊？有一个哦招待的，招待免费的啦。凡女性不着上衣，贴胸贴入场就可以免费换手环啊。啊，伫个宣传期间哦，不定期的举办这个活动，皆有机会获得免费入场的资格啦。那穿比基尼的都会当摸彩，有机会拿到200,000的奖金啦。啊，你若穿卖穿上衣啊，贴胸贴，就会使免费入场啊。哎、欸，啊伊那无特别讲查甫的，若穿丁字裤。嘛，也是免费入场，这好像有一点消费对女性的歧视的看法呢。那我迄个讲，你他会当放纵厂商讲，凡女性不着上衣、贴胸贴，就会当免费入场，这对女性来讲是一个歧视呢。表面上是特别优惠啦，可是。借此消费女性身体来吸引特定的族群。多年来，我们嘉义县努力推广性平，举办嘉义 Q 女孩等活动。嘉义县政府带头强化对女性身体的物化与消费，更没有尽到主管机关的监督责任。你敢知影这件代志？包圆，这个我们不知道，大概有些他行销的。啊，你唔知影，你是安那会当害伊挂咱的名？他大概有自己的行销的手段跟手法了哈，当然你不一定是。所以他的 FB 的乌啊呢？你没有上去看吗？你跟他洽谈的时候，你不了解的状况之下，你就可以答应了。县长，你就会使，恁就会使答应挂恁家己管政务。你汪章良县长甲劳青处的名协办啊那样。耶，这个我再了解看看喽、哦。实际上，用这样的方式，实际上我也不太能接受，好不好？我刚开始我刚想讲是咱管政务办的呢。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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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是咱家己一个讲，如果那阵安尼话，男生穿丁字裤嘛免钱。耶，我想这个大概用这样的方式是很多人都不能接受了，好不好？那如果说这个部分我再了解看看，那未来如果说他要在这边办，那他是一个独立举办的一个单位哦，
那如果要寻求县政府相关的协助，那我想这一部分我们来跟他谈，不能够用这种方式来作为一种行销跟促销的手段，好不好？你都无大了解，青年返乡要来这办一个活动，你就答应了，你唔知影整个活动的内容，你就让他办了，你这样子对吗？包圆这部分我们再来检讨。你大了解看卖啊，这种物件这是绝对袂使伫个咱嘉义县发生的。乌白来，咱这都唔是海区，讲海滩，讲海滩嘛袂使安尼，这嘛伤害，嘛爱制止啊。你知无？那如果是一个很健康的活动的话，我们当然是非常欢迎啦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活动，我是觉得是比较不适任啦。你知无？叫人穿比基尼也无得，叫人卖穿衫贴胸贴，这是讲免费入场，后边来。